拉字古言031狗仔偷食鱼仔，狗仔甲猫仔住同间厝内，主人留一杯鱼仔，要互猫仔做暗顿。谁知狗仔枵鬼，偷食迄杯鱼仔，去互鱼仔刺插着篮后，疼甲哀哀叫。猫仔无客气，笑狗仔讲：狗仔啃肉骨，猫仔藏鱼刺的道理，你拢毋捌，应该寓意了解家己的能力，才袂做戆代志。